定定都讲，修行伫生活中啊，一切的造作，无不都是教育人。啊，亲像远方来啊，有一群的菩萨，一几天，拢是伫咱静下来底，甲内面的师父，大家人啊。啊，出坡啊，工作啊，都伫咧分享啦。因都讲啊，当爱静下，甲师父大家人工作啊，感觉这些，这个真正会当启发人心，因感觉。安尼把握时间呐，安尼呢，伫咧付出，每一位师父的付出，看伫因的眼中呢，因拢总是真敬重，也是真感动，是因的典范呐。思考家己过去的时间的现在。看到修行者的时间是安尼伫咧做作，启发因的心智啊，会搁再较认真，用着安怎样利益人群，甲组织的精神理念落实伫因的生活中，甲这个精神呢会当更。开阔，让更多人了解，这就是修行的生活中啊。地缘静下，是极孤独中者甲地道太子呢合。建起来来供奉，佛陀的静下说法，极孤独中者，伊每一天呢，家己亲自用扫帚啊，去扫周围的土坑，去清扫园区啊。有一天啊，中者有其他的代志，所以迄一早起呢，无来扫涂骹。佛陀啊，行出来外面，安尼伫咧清闲的时，看到树叶满涂骹，佛陀家己去洗扫帚，这个心念一起呢。地色也已经知影佛陀伫咧扫涂骹啦，就去摕扫帚啊，嘛要来清扫这块土地。佛陀呢开始啦，安尼伫咧扫啦，夹叶、夏绿花、木建莲，看到。大家人也赶紧呢去压扫帚，其他的人搁看到啦，大家也真正下离魂，目见连得随着魂呢，伫咧清扫园地。大家人呢都赶紧啦去压扫帚啊，来扫涂骹。共同扫完啦，佛陀呢就开始啦讲话。扫地啊，有五种殊胜的功德：一者自心清净，扫外面的土地是清净家己内心的心地啦。
第二呢，若有人来到这块园地，看到周围干净啊，也心起欢喜啦。第三呢，连诸天呢都会起欢喜心，都会赞叹啦。第四呢，咱若好好整理这个土地，清扫环境。种下了来世呢，相貌端正，庄严显现啦。第五呢是明将啊，往生天界，天界的环境呢是干净，这些五种的功德。佛陀安尼伫咧讲法的时，急孤独中者无用了伊的代志，赶紧紧来到静舍。到位的时呢，周围内外遐尼只光亮啊，遐尼清净啊，起大欢喜心啊！哦，原来啊，佛的弟子共同清扫。伊安尼唔敢向前前进，佛陀看到啦，故意就问到弟子讲啊，什么人伫外面恁呢？弟子回头看啦，结果中者唔敢打入来啦，佛陀就叫啊，来啊，入来。平时呢，这块土地是你伫咧清扫。现在啊，大家人用心来清扫功德啊，大家人来做啊，你的心那会当时时念着敬佛、敬法、敬经的心啊，你呢安尼安心打入来啦。用这虔诚的入来啦，佛陀讲啊，结果都用这虔诚的心呢，发心来建造地缘净舍，已经呢无有我是会布施的人，这是以三轮体空啊，一片的心地，用伊的心，用伊的体力，日日。在这个所在修法扫地，所以大家人对急孤独中者应该爱称赞。安尼讲了呢，地色烟也发出了欢喜称赞中者。急孤独中者。这份呢，三轮体空付出呢，搁在日日来供述佛经，来清扫这块土地，那就是为佛经啊来奉述吼啊，这呢是人人赞叹，这叫做奉敬供述。就亲像急孤独中者，那佛陀呢也教导弟子，把握机会，身体力行啊，教导弟子呢，在大环境啊，人人有责任，爱用心来清扫，亲像安尼生活中的教育啦。弟子呢，人人克服的地点啦，大家人亲近佛啦，都会当克服心啊，了解也嘛会当定定听佛说法啦，啊了解呢，这个法人人爱入心来，这是伫修行中啊，时时。就是在定起心动念，无不都是行为，甲咱的心是合在一起，
所以这种定力打茶温水无不是下嘛，扫涂骹啦，种菜出坡啦，相知用心啦，这任何一个代志，拢总是呢用这份坚定的道心，专心一致，安尼为利益人群付出，这拢嘛是修行的生活中，要修行的过程呢，必定爱经过这么长久的时间，爱安尼不断的锻炼呐，那才会当呢，从迄个金矿的内底呢，炼出了呢，这个无有杂质啦，会纯金出来，咱人人本具啦，真如本性，只爱咱爱有耐心、用心啊，善思维修啦，那安尼呢，那总有一天也是同款的生活。